口罩戴好啊！阿娇，真的假的？管束啊！啊，你拍了就不会痛啊！哦，上厕所啦！好啦，等下去医院给你上啊！救命啊！你口罩戴好啊！口罩哎！阿娇送你去医院呢。别管束啊！手过来啊！啊！你拍了就不会痛啊！来，啊！不要再踢了哦！你冷静一下，不要再踢了哦！越踢会越痛。救命！要上厕所啦！好啦，等下去医院给你上啦！救命啊！男子进入派出所，称心悸、身体不舒服。值班员警听闻后立即联系119。那消防队同仁到场后，该男子竟自行跳上救护车，且脱下口罩，有干呕、咳嗽的情形。经救护人员与员警共同制止后，该男子情绪突然激动，并往赤坎东路方向步行离去。那警消同仁于后尾随安抚，并劝诫该男子将口罩戴上。未料该男子持续不配合，甚至有闯入路旁民宅的行为。那我们见状立即押至张男上担架送医治疗，研判该男子疑似精神状况不稳，后续交由医院持续进行治疗。那我们也对该男子未戴口罩的情形予以自然举发。你出去办啊！你我代志出代志，好无？我要办啊！出代志啦，我代志，我代志。